經常全世界周圍去，不過各地天氣的轉變和煎炸的食物就很容易令我喉嚨不妥。幸好我去到哪都買到京都念慈庵川貝枇杷膏，它天然滋潤，補氣養顏，令我經常保持最佳狀態，玩都玩得開心一點。京都念慈庵川貝枇杷膏，時時咁啱你，處處受歡迎。